你是不是跟程丽好上了？这个问题我拒绝回答，我们换个话题。你应该直接回答他，是的，我是程丽女朋友。喂，今天我就正式通知你，她是你的好朋友，是你老板的女朋友，你以后离她远一点。你们俩玩真的？不是玩，是真的。 不是这是私人问题，我们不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不太好。你是我的女人，我就要昭告天下，谁也别来招惹你。对不起，祝福的话我说不出来。程丽，你也是个成年人了，你想过你们之间有多大障碍吗？如果跨不过这些障碍的话，还能回到以前吗？你一时兴起爱了算了，可寻寻呢？寻寻他陪你玩不起的。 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说这些话？难不成你喜欢他？我为什么没有资格？我一钢铁直男，我为什么不能喜欢他？程丽，你这是人身攻击，是人品问题。寻寻，你不是没有选择，你看咱们俩知根知底，也没有那么大的阶层差异。 你要的爱和安全感我都可以给你，好，其实你不喜欢我也没有关系，你还会遇到更适合你的人，不要随便找个人就当救命稻草，到时候没有后悔药的。麦克，你闭嘴啊！什么叫随便出现一个人？我就不是那个随便的人。放心吧，那个东西啊，我下午就交给他。好了好了，我是那个随便的人。 你们忙，我们下楼。就你这样的，还跟我抢女人？哎，刚才是什么情况啊？你说，这令行训是何方神圣？ 所以你知道有句俗话说吗？千万别惹女同事，要不然啊，她可能是你老板娘呢。嗯，有道理。少跟麦克在一块儿，别老让他前辈姐妹的占你便宜。哎，对了，我们在公司能不能低调一点？我觉得同事们好像都看出我们的关系了。我早就跟你说过了吧，他们早晚有一天会知道的。 你是在怕什么？我就是怕，万一哪天我们分开了，做不回朋友，要交代的人太多。这才刚开始你就想分开，你天天说你没有安全感，我才没有呢。现在连麦克都要跟我公开抢人了，你是长很好的样子吗？我先回去了。 上班时间卿卿我我的确不好。今天提前下班，我限你们十分钟之内离开办公室，否则扣工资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这样不太好吧？你疯了？我现在特别理解那些偶像剧里的霸道总裁是种什么样的感觉了。 还有人吗？当然没人了，都要扣工资了。哎，自从你答应我之后，你每天整个人都心事重重的。我是想给你爱，不是想给你添堵。就算我求求你了，别担心了，行吗？有我在。 奇妙，不单调，不枯燥，没想到才更奇妙。日落伴飞鸟，我会陪你慢慢变老。
走，吃饭去。